今朝商品半風閒，憑欄依舊對青山。昨日少年又相見，課堂鐘響笑童顏。這首詩描繪了一位長者重回校園，在熟悉的景色中與過去的自己重逢，流露出時光隱隱卻初心不改的動人情懷。今朝商品半風閒，現在的我已是兩鬢斑白。商品隨風而立，心境透着一份歷經世事的閒適。憑欄依舊對青山，倚靠在熟悉的欄杆旁，眼前的青山依然如故，與多年前並無異致。昨日少年又相見，在這裏，仿佛看見了當年那個意氣風發的少年，也就是過去的自己，跨越時空，再次重逢。課堂鐘響笑童顏，清脆的課堂鐘聲響起，勾起了童年往事。老者的臉上露出了如孩童般純真燦爛的笑容，有一份回到母校後的溫馨與釋懷。